用心的音效调整。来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这边有电视机嘛？这边有遥控器嘛？好，各位等一下请注意看我这个遥控器上面的灯号。我等一下按下开始之后，它会发出声音，做一个声音接收的对频的动作。好，图示来讲，电视跟手机做连接，那手机跟着电视跟遥控器，那遥控器上面的话，电源也会有亮红灯，代表它正在对频。好，对完频之后，它告诉你现在的音质不是最好的，所以建议使用新的音区设定。按下一步，这个是标准的声音，待会会调重低音跟高音的差别。好，这是加重低音 bass 的部分，那等一下要调高音。透过的这个选项来讲的话，我们可以电视直接侦测你现场的声音状态，做一个音效调整。好，所以一般的电视只有大小声 ，LG 除了它这个音质调教之外，我还可以客制化的做声音音场模式的设定。好，这是客制化的设定。